这是一条很普通的后巷，可是出了些很不普通的事情。王妈老喜欢如数家珍地告诉太太，太太又不厌其烦地告诉我，比如三号的厨子偷肉。九号、十号的佣人搬弄是非，八号的姨太太偷汉子，张家长、李家短的，这些啰啰嗦嗦的事情，听了也就忘了。不知道从哪天起，我发现我们对面那家有一个大概六七岁的女孩子，大大的眼睛，黑黑的皮肤，圆圆的小脸，长得非常漂亮有趣。她一天到晚坐在后门口，一个讨人喜欢、聪明活泼的孩子，整天抱着一只小花猫，孤零零的，怎么没人跟他玩呢？怎么没人管他？他为什么不去上学呢？他的父母呢？这天早晨，我正在写东西，王妈，什么事啊？外边有人按门铃啊。王妈，哎呦，你看我都忘了。什么事啊？今天是你生日，昨天晚上我叫王妈早点去买东西，也许还没回来呢。小生日嘛，都42岁了还小生日啊？乖，这么早就起来了？几点钟起来的？我很早。几点钟啊？嗯。哦，6点。嗯。谢谢你啊。阿琳呐，快进去吃早餐啊！啊，哎呦，王妈，这么早就买菜回来了？今天徐先生生日啊！哦，叫王妈早啊！王妈早，阿琳早，快进去吃早餐啊！这孩子啊，长得又聪明又漂亮，哎，可惜命苦啊！张妈，他母亲有没有来看过他？
偷偷来看过几次，他们不知道的。他后妈对他好不好？嘿，你想想能好吗？再说啊，他自己肚子里已经有了。嗯，那他父亲总应该对他好啊。哎，整天都不在家，不是跑马就是打牌，父女俩见面的机会都没有。哎，哎呦，让我来弄吧。先生写东西写到天亮，让他吃了早点睡。啊，我都预备好了，拿出来就行了。哦，你乖乖的坐在这里玩，爸爸和妈妈打牌打到天亮才回来睡觉，回头你把他吵醒了会挨骂的。这孩子是真够可怜的。他爸爸是干什么的？听说以前是在英文书院教书的，也不知道怎么跟女学生搭上了，跟阿玲他妈就离婚了。哦，他后妈是他爸爸从前的学生啊？可不是嘛，师生恋，弄得学校也待不下去了。听说后来在什么报馆里编什么编辑吧？啊，对。整天的赌钱喝酒，连孩子看都不看一眼，让孩子一个人坐在后门口，哎，真是作孽。谁呀？谁整天的坐在后门口啊？哦，我们在说阿林。阿林？哪个阿林呢？你看，蛮讨人喜欢的。嗯，你喜欢他吗？那是人家的孩子。嗯，你真的喜欢孩子？无所谓。吃早餐吧。一个家庭需要孩子，就像风景画里需要人物一样。我跟太太虽然是恋爱结婚的，但是婚后的生活由平淡而枯燥。我不会说话，跟太太在一起更是没有话说。所以她真想有一个孩子，可是她一直没有生育过。我怕他有什么感触，就从来没有跟他谈起孩子的事情。哎，哎，后天是清明节了。是啊。明天是儿童节吗？真是的，昏天黑地的连日子都给忘了。这是因为自己没有孩子的缘故，要是有了孩子啊，哎呀，我忘了火上还坐着水呢。一个家庭有了孩子固然好，可是麻烦也就多了。你在幼稚园教书，整天跟孩子在一起，还不够你烦的？嗯，我看还是换一架钢琴吧。你知道我们经费有限，
我看还是休一休吧。再见，徐太太，再见。还是再见，再见，还是再见，再见。徐先生早，早。你们经理在吗？还没来。今天是儿童节，他们带孩子去旅行了。哦，徐先生有什么事吗？哦，没什么事。徐先生，啊，今天是儿童节，带个气球给小少爷去玩吧。啊，好好啊，谢谢你啊，不客气。是送给你的，不骗你，是送给你的。来，拿着吧。谢谢你，徐伯伯。乖。哎，你怎么知道我姓徐呀？是你们王妈说的。徐先生啊，你们要是有这么一个孩子啊，就像树上有了鸟，泥菩萨有了灵气，家里就不这么冷清了。没有也好，省得哭哭啼啼闹得慌。我是来检查妇科的，请问找哪位医生啊？等一下，找张医生就可以了。哦，谢谢啊。你们先进去，我马上就来。好，好。哎呦，徐太太。哦，张妈。太太啊，啊，这位呢就是我跟你说过的徐太太了。哦，徐太太呀。何太太。我听张妈说，徐先生、徐太太对阿林可好了，
我真的是要谢谢你们。阿玲这孩子啊，挺讨人喜欢的。哎呀，就是淘气，一天到晚的，烦死了。哦，都这么大了，连间学校都考不上。难为他爸爸以前还是教育界的呢。我本来是想啊，等他考上学校就让他住读，不然呢，哎，一天到晚的会。对不起，请你们小声一点。哎，不就是医院吗？有什么了不起？你知道这后妈可难做啊。我们倒是挺喜欢孩子的，可以叫阿林。徐太太。哦，就来啊。可以叫阿林常到我们家来玩，我就希望他早点考到学校去，住出去啊就好了。你也知道这后妈都。我们改天再说吧。啊，好好。请坐啊。坐。徐太太，经过检查的结果怎么样？徐太太希望生育的可能性完全没有了。啊！请问医生，有没有办法挽救我？太太，你有一封信。先生回来了没有？回来了。啊，太太。嗯？我有几句话想跟你说。你坐下。什么事鬼鬼祟祟的？你呀，要赶紧想想办法。到底是什么事啊？我从你小的时候一直伺候你到现在，你平时又不把我当佣人看，我呢也不把你当外人，所以你的事情我比你还着急呢。我的事？你们结婚十几年了，家里也没有一个孩子，你也不去检查检查看看医生。有没有孩子我们都无所谓。你无所谓，先生可有所谓。他今天回来的时候啊，站在窗口一直看着对面那个孩子，看来喜欢的不得了。所以我说啊，你们没有孩子，想办法去领养一个。再说吧。哎，哎呀，说了也没说。我在跟对面的孩子玩呢。你也喜欢了人家的孩子。哈哈哈哈，蛮有趣的啊。
谁来信了？是作图从新加坡寄来的。嗯，怎么，他从英国回来了？嗯，他就要到香港来了。哦，怪可怜的。嗯，哎，我是说阿林，亲生的母亲离了婚，跟后母总不太好。那他为什么不把他带走呢？带哪儿去啊？跟着母亲呢，离了婚以后孩子应该跟母亲的嘛。听说他母亲又嫁了人，环境很不好。哦，你怎么知道那么多啊？都是我们王妈跟对门的张妈问来问去问来的。哦，离婚对男对女都无所谓，就是孩子太苦了。嗯，这孩子真的太可怜了，人很可爱。你要喜欢她，认她做女儿好了。真的，你不反对啊？我跟你说着玩的。那你不赞成啊？不，我也很喜欢这个孩子，可是人家有爸爸妈妈，怎么肯给我们做女儿呢？只要你喜欢，我可以叫王妈想办法问一问，怎么样？这么说你同意了？好吧。哎，我一会儿叫王妈去问问好不好？哎，何必那么着急呢，明天也可以嘛。好，明天。所以我说啊，你们眼前没有孩子，就是要领养，也要领一个回来呀。你们要是有这么一个孩子，就像树上有了鸟，泥菩萨有了灵气儿，家里啊就不会这么冷清了。睡吧。啊。叫王妈去问了吗？明天一早就叫王妈去问。哦。爱护孩子是人类的天性，谁愿意一个可爱的孩子在这样的家庭里没有人管，没有人疼，没有书念？我们绝不能眼看着他这样下去，我们应该帮助他，让他受教育，让他享受家庭的温暖。哎，小心啊！先生，哦，谢谢。高先生，再见了啊。
哎呦，先生回来了。这孩子叫徐伯伯呀？嗯，叫啊，徐伯伯。哈哈，乖。你多大了？嗯，啊，六岁。哑巴了，你才哑巴了。来来来，吃点点心了。哎，你回来了。啊，来来来吧。这个孩子很有意思。吃点杏仁豆腐。哎呀，徐太太，你太客气了。粗点心嘛。阿林，我也送你一样东西。嗯。哎，你猜猜是吃的还是玩的？猜对了，我才送给你。我猜不是吃的就是玩的。小花头。这辆也是汽车，令我画了的，我有三辆了，可以开汽车公司了。你要是常到大妈这来玩啊，不开汽车公司也能开玩具店了。从这以后，我渐渐发现我们的家跟以前不同了，到处都是孩子的玩具，到处都有孩子的笑声，就像是树林里有了花，有了鸟，泥塑的菩萨有了灵。虽然这样，可是我跟阿林接触的机会并不多，因为我正在写一本文学史，所以除了吃饭的时间很少下。可是那个时候阿林却总是已经回家。有一天傍晚，我还没有放下工作的时候，进来。哦，嗯，是你啊。妈妈叫你快点吃，凉了就不好吃了。哦，哎，那你不陪我吃一点了吗？我吃过了。哎哎哎，别走，那你就陪我坐一会儿好不好啊？妈妈说你在写书，叫不要打搅你。哎，阿林，你不会打搅我的，反正我也要休息一下，陪我一会儿好吗？哎，你不是让我吃点心吗？来来来，在这坐一会儿。喜欢这儿吗？嗯。哎，不喜欢，为什么？怪是书。哦，阿林，嘘，别这么大声，伯伯在下面写书呢。吃过了，吃过了。大妈，你来。楼上这么多书，都是伯伯写的吗？不全是，一半了。那不是要写很久吗？是啊。那不是很辛苦吗？当然了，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嘛。小声点。人上人，什么叫人上人呢？人上人呢、啊？人上人哦，人上人呢，就是好人呢。做好人都有受苦的吗？可不是嘛。哎，阿琳呐，你过来，我有句话跟你说。去吧。来啊、我看准没问题。阿琳呐，你喜欢这儿吗？嗯。那给大妈做女儿好不好啊？
说呀，好不好？说呀，好不好啊？谢谢。哎，天鹤，我要你买样东西。买什么？钢琴。钢琴？过去我们家那架钢琴是你建议卖掉的，怎么又要买回来一架？我打算教阿林弹钢琴。怎么？你真的打算认她做女儿了？你不是同意的吗？哎呀，人家是有父母的。那倒不是问题，问题是你是不是喜欢他？我当然喜欢他，不过我觉得问题还在你自己。我？你现在固然喜欢他，等到有一天你自己有了孩子以后，情况就不同了。你说是不是啊？天鹤，我有一件事一直没有告诉你。什么事啊？我是不能生育的。什么？你怎么知道啊？医生告诉我的，我一直没让你知道。看过好几回医生了。没有孩子也不要紧，我们照样可以过幸福的生活。可是阿林，你不是很喜欢他的吗？我怕他的父母不肯啊。他的父母同意了。你去问过了吗？是啊，我叫张妈去问的。今天下午张妈来回话，说他们愿意了。哦，要是他们愿意的话，那当然很好了。那明天你去替他买一架钢琴。明天？一定要明天吗？明天是阿林的生日，我已经约好了他的父母在我们家里过生日，大家当面宣布一下。好，接着就叫阿林搬过来。好，你看你什么都安排好了，就是不肯告诉我。我不愿意你担心嘛，这么一来阿林明天就是我们的了。你可真喜欢孩子啊。放在后面就行了。天鹤，你看这样好吗？啊，很好。哎，你怎么还不去换衣服啊？还早着呢，再等会儿。阿林他们一家就快来了，你快去换衣服吧，快去呀。好。哎，你们走了。王妈啊，阿林的房间预备好了吗？哦，早就准备好了。哦，哎，你们搬东西小心花啊。哦，知道了。还有啊。客人回头来了，你上去叫我一声啊。哦，知道了。快点快点快点，回头有很多人要来的。什么？很多人来？爸爸带着弟弟妹妹都要来的，是大事嘛。怎么来那么多人？当然了。快点啊。哎，你这干什么？阿林的父亲何先生说他很仰慕你的作品，希望看看你的书房，同时想跟你单独谈谈阿林的事情。啊，太太，何先生他们已经到了。你看人家都按时来了，快点，快点穿上。
哎，乖，我来介绍，这位是何太太。您好，何先生。您好，徐天鹤。徐先生，我拜读过你很多大作。哎呀，浅薄的很，请您多指教。哪里哪里，你太客气了。这里环境不错嘛。地方太小了，简陋得很呢。请坐，何太太，今天可把你忙坏了。哪里？抽支烟吧。哦，谢谢，我不会。哦。哎，阿林，来，过来。你看那是什么？钢琴。喜欢吗？嗯。送给你做生日礼物，从明天起我教你弹钢琴，好不好？好，太好了。买这么贵重的东西，又叫你们破费了。阿林啊，快谢谢大妈。哎呦，你看我应该叫妈了啊。说谢谢妈妈。谢谢。嗯。说呀，谢谢妈妈。谢谢妈妈。哎，真乖。来，我们试试看啊。嗯。一直领先，没想到跑到终点也由人抢上去了，就输一个马鼻子，真可惜。哦，老太爷。哦，王妈。吴少爷，朱棣小姐。哎，王妈。王妈，对不起，失陪一下。请便，请便。王妈，你还忙吧？爸爸。二姐。阿五。朱棣这么高了，简直都成大人了。当然了，人家男朋友啊都好几个了。爸爸，你别笑我。别吵，我就说了，就这两天啊，你说已经。爸爸，朱棣你来。我说嘛，就这两天呢，今年四十了，该热闹热闹嘛。哦。我记性不比年轻人差吧？哎，是。啊。爸爸。天鹤的生日已经过了好几天了。啊，不是，哎呀，你看我这个，对了，是你生日。哎，爸爸，真是的，二姐的生日是9月25，二姐夫今年也不是四十，是42啦。朱棣，过来一下。哎呀，你看这孩子总是这么冒冒失失的。哎，我来介绍一下，哎，我的岳父何先生。哦，何先生。这位是何太太。哦，何太太。周先生，你大概不记得我了吧。我在燕京听过你讲的课啊。泽美，泽美和何泽美。哎呀，你看我这个记性啊，我怎么把我们学校里的乔瑟案主角都给忘了呢？哎呦，你看我这个记性。哎呀，以前在学校里头，哎呦，很出风头啊，女朋友多得不得了啊，有名的调情圣手啊。一向是风流成性。可不是，江山易改，秉性难移。何先生在学校里头。爸爸，爸爸您坐吧，您看何先生何太太都陪着您站着呢。啊，坐坐坐坐，大家坐啊。来，阿林。哎，何先生，真是刚才，对不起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妈，哎，你看，阿五，小孩的东西你也玩？这个蛮好玩的嘛。这叫什么？花巴掌。啊，来试试。来，你先坐会儿啊。泽美。老婆。你们俩很投机呀。啊，朱棣小姐人很好嘛。你人也不错啊。哎，她蛮好玩的。我看你们俩倒是情投意合。你们聊一聊啊。爸爸你来。
请。这比我们那儿可好多了。到房里坐坐吧。好，吸一支。谢谢，我吸这个。哦，好。西厢的住的可真不少啊。哎哎，多多指教。请坐。听说何先生在教育界服务啊。过去在英文书院教书。哦，最近改了行，在报馆做事。哦，那一定很忙了。工作倒不太忙，只是朋友多应酬多。哦，所以平时连孩子都没时间照顾。好在你们的孩子很乖，做父母的也放心得下。听我太太说，徐先生跟徐太太对得很好，我很感谢。哪里，我跟我太太因为自己没有孩子，所以特别喜欢你们家里。那好极了。不瞒徐先生说啊，我跟阿林的母亲离婚以后，就一直担心她的教育问题。嗯，所以听说你们要阿林，那是最好不过了。希望以后我们也做个朋友。当然当然，承蒙何先生答应。关于阿林以后的教育问题，何先生尽管放心。当然放心，徐先生是有声望的文学家，徐太太是有修养的教育家，左右邻居对两位都很敬仰，要不我们也不肯把阿林过去给你们。我太太打算从明天起一面带他上学，一面教他弹琴。今天是他的生日，我已经买了一架钢琴给他。真是阿林的造化，我觉得阿林跟你们比跟我们更幸福。好，那就一言为定了。当然，现在我们为阿林唱生日歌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吹蜡烛啊，哇，好，好啊！有福气啊，有福气！今天这个生日会，你开心吗？生日会，现在赶快趁这个机会跟大家宣布吧。嗯，各位，各位。亲戚朋友们，感谢你们今天来参加阿林的生日会。现在我趁这个机会向大家宣布一件我们家里的大喜事，承蒙何先生何太太同意，从今天起阿林就过继给我们了。这件事情的确是有点得着了。各位，徐先生宣布的喜事我完全同意，徐先生徐太太是大家所敬仰的模范夫妻，阿林过继给他们可以说是阿林的福分，我深深地感谢他们。阿林，叫一声爸爸妈妈。叫爸爸。嗯，爸爸。哎。叫妈。妈。哎。乖。从明天开始你就搬过来住好吗？对呀，明天就搬过来。一会儿就搬过来好吗？你就是心急。明天再搬过来，好吗？你哭什么呀？那么好的福气，有那么好的爸爸妈妈，将来你是独养女儿，不好吗？阿林，
是不是不肯到我们家来呀、啊？那你为什么哭啊？我要。你要什么？我要小花猫一起来。阿林，阿林，妈妈昨天说了，从今天开始教你弹琴，你还不起来？快点起来，洗脸吃饭啊！爸爸妈妈呢？还睡着呢。我去叫他们。哎，阿林，啊，悄悄的，小声点儿。饭了，好。阿花是一只好猫，阿林是一个好孩子。我们有了阿林，就像风景画里有了人物，家里有了生气。阿林不但使我们夫妻的生活有点不同，也使王妈的生活有了点缀。许多小差事，比如取奶、拿报纸，王妈都叫阿林做，阿林也都能够胜任。奇怪的是，何先生，他本来对阿林很少注意，现在也常带点食物和玩具来看阿林。如兰就像湖水遇到风，话和笑容一起多了起来，她不但显得健康，也显得年轻漂亮了。至于我，忽然有了初恋时期的心情，时时想跟阿林在一起，想讨阿林一点欢喜。王妈说，
连我也显得活泼年轻了许多。啊，行了，谢了，啊，谢了，大婶。走，慢走。走啊，看什么？你怎么了？为什么不高兴啊？乖孩子，心里有什么不舒服告诉妈妈。没。阿离，有什么委屈，有什么不高兴的事告诉爸爸。王妈，你来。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也不知道啊。你带他出去的时候有没有吓着他？没有啊。有没有碰见他爸爸？也没有啊。那就奇怪了。哦，对了，什么？他在街上碰到一个人。什么人？碰到一个女人，他一直拉着我就跑，八成啊是他妈妈。你是说阿林的生母？我想一定是的。天鹤，你说要是他知道阿林在这儿，会不会要他回去啊？这很难说呀。那怎么办呢？我去看看，可别是他来了。嗯。哦，请进来。是检查白蚁的。哦。是表少爷。王妈，表姐在家吗？哦，在。太太是表弟。是走图来了。左图，你刚到啊？二表姐你好。表姐夫你好。你好，请坐吧。哎，坐坐。哎，给您们的信收到了吗？收到了。知道你到香港来，可没想到这么快。姨父姨母都好吗？都很好啊。母亲呢，没事就打打牌，看看戏；父亲呢，不是跑马就是跳舞。他老人家还跟过去一样乐天知命啊！他呀是越老越风流了。有其父必有其子，你比姨父应该更风流了。哎呀，我们呢是虎父犬子，我从英国毕业回到新加坡几个月了。连半个女朋友都没找到啊。哦，所以这次想到香港来找个东方美人。
那可要表姐表姐夫帮忙了。哦，当然当然，一定帮忙。表少爷，你的行李呢？哎哎，天鹤，嗯，我们搬到书房里去，把房间让给表弟吧。嗯，好。哎，王妈，哦，不不不，我一下飞机啊，就在酒店订好了房间，行李啊都送到酒店去了。哎，你们这房子让我们住了这么多年，现在房主来了，反而去住酒店，那太不好意思了。嘿，我自由惯了，住酒店呢，啊，方便一些。是啊，你这次来香港是为了找个女朋友的，住酒店嘛，确实方便点儿。二表姐真会开玩笑。哎，你刚下飞机，可能还没吃东西吧？哎，我们去弄点吃的。啊，好。哦，不用麻烦了，我得先到酒店去安排一下。哎，忙什么呀？坐一会儿吧。嗯，我明天再来好了。表姐夫有没有打算带我去什么好地方玩玩吗？当然义不容辞了。那表姐批准喽？别人不行，你当然批准了。啊，您留步吧，让你姐夫送送你吧，你们也好计划计划怎么玩啊。好。来，哎，明天我去接你。就这样吧，先吃个饭再上来去哪玩好吧。嗯，那好。嗯，请问这位小姐您？请问徐先生是住在这儿的吗？我是。您是？我姓史，是阿林的母亲。哦，好，那请里面坐吧。啊，那我走了，好吧，我们明天见。哎，好，请吧。啊。请。哦，进去坐吧。啊，好。请。哦，我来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的太太，徐太太。这是阿林的母亲。哦，哦，请坐吧，王妈，倒茶。抽支烟吧。谢谢你，我不会。哦，是个好孩子，我们都喜欢他，请你放心。我怎么会不放心呢？你们肯认他做女儿是他的福气。妈妈走了。不要。以后别淘气。知道。
对不起，请明天再来吧。走吧。我到对门找阿林，他们的佣人告诉我阿林在这儿，所以我冒昧的来打扰你们，真不好意思。不过，请二位原谅我。这个世界上，我只有这么一个亲人了。何太太，你叫我史小姐好了。我跟何泽梅早就离婚了，现在的丈夫也离开了。又离婚了？是，这是我不好。我始终没有告诉他，我有一个女儿。我一直非常挂念阿林，但是只能偷偷的来看他。所以我告诉他把阿林接回去，他不谅解我，我们就无法相处了。因此我只能提议离婚。离了婚，我自己找事情做，把阿林接回去。把阿林接回去啊，她是我的女儿，我已经找到了职业，现在有能力养她了。可是史小姐，你知道阿林到我们这儿已经几个月了？我知道，是她父亲同意，而且她自己也愿意的。她已经是我们的孩子了。这，我们不但想到她现在的幸福，也想到她将来的前途。我们爱她绝不下于你啊！谢谢你们。如果你真的爱你的女儿，为什么这么久都不来看她？你说，为什么不早点来看她？为什么要等到她跟我们有了感情之后再来看她？你可以左离婚右离婚，浪费自己的感情，可是你知道吗？我们不能，我们不能。好了，好了，如兰，带阿林到楼上去换换衣服。阿林，跟妈妈上楼去。阿林过来。跟徐太太上楼去吧。阿林叫我们爸爸妈妈的。哦，对不起。乖乖的。去吧。徐先生，你不觉得一个孩子跟自己的母亲比跟别人好吗？也许是这样，但也要看情形。也许你认为我不会是一个好母亲，离了两次婚，一个孩子跟着这样的一个母亲不见得会好，尤其是一个女孩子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认为你还年轻，而且很漂亮，你应该忘记过去一切的不幸，重新找一个合适的对象。如果你带着这样一个孩子，对你的前途也许是一种妨碍。谢谢你，可我不会嫁人了。男人都是自私自利的，我有一个孩子，我爱他，也要他爱我。也许我们会过得很好。史小姐，你说男人都是自私自利的，但是你刚才说的话又何尝不是自私自利呢？你要你的孩子做你的伴侣，可你有没有想到过他？你给他的只是一个母亲，可是一个家除了一个母亲之外，他还需要一个父亲。我觉得你现在的想法完全是因为你受了两次离婚的刺激，等过一些时候你也许会改变的。而且阿林不是永远陪伴你的人呢。你的意思？他长大了要上学，要恋爱，要结婚，到时候还是要离开你的，是不是？男人虽然有很多是自私的，但是也有好的。
现在还年轻，我相信你一定会找到一个真正爱你的人。你可以有美满的家庭，你应该忘掉阿玲，忘了你的过去。老实告诉你，我太太是不能生育的。我们有了阿玲，一定会像对自己的孩子一样的爱的，你可以放心。谢谢你，徐先生，你的话很有道理。可是现在我只有一个人，我需要阿林，他是我唯一的亲人，你是知道的。我很了解你的心境，如果你愿意，可以常常来看阿林呢。这样也好。阿林可以是你的朋友，我们也可以是你的朋友啊。你可以常来玩，我希望你可以慢慢的改变想法，重新遇到真正的爱情，到时候你就知道我的话是不错的了。我想你慢慢就会了解，我不是一个浪漫的女人。现在这个社会，男人离婚不算什么，女人离婚总被以为不安于家事。不，我绝对没有这个意思。石小姐离婚那是不幸的事情，但是也可以使你真正找到美满的婚姻呢。谢谢你，那么我先走了。我希望可以跟你太太说一声再会，也让我再看看阿林。好的，那么请到楼上再坐会儿吧。如兰，史小姐上来向你告辞呢。请你先坐一会儿啊。好。他已经答应了让阿玲留下来。哦。你放心吧。来来来，出去应酬一下。来。石小姐，多坐一会儿，吃了饭再走吧。不了，徐太太，对不起，打扰你了。我先走了，有空常来玩。谢谢你，徐先生，我先走了。再见。阿林，出来跟妈妈说再见呢。妈，傻孩子，哭什么？这儿的爸爸妈妈对你这么好，你要听话，乖乖地待在这儿。以后把这里的妈妈叫做妈妈，叫我大妈好了。再见。再见。啊，再见。还没睡啊？睡不着。不要想太多嘛。想不到阿林的母亲这么好，下午我对她的态度真不应该。
别说你了，当时我也很冲动，真不好意思。他走了以后，我一直难过到现在，后悔到现在了。那也不必，好在我们以后跟他见面的机会一定很多，他慢慢会了解我们是完全为了阿玲好的。嗯，去睡吧。你也应该早点睡了。啊，你不是答应作图明天陪他去玩吗？是啊，可是明天陪他上什么地方玩啊？他是年轻人，你就陪他去跳舞吧。嗯。两位里边请。这边，请坐吧。这儿蛮别致的。啊，我也第一次来。两位有熟小姐吗？没有，请你给介绍个漂亮一点的。好。哎，想找个太太可真不容易啊。怎么，你真想在这儿找对象？那倒不是，再说婚姻大事是可遇不可求的，正所谓千里姻缘一线牵嘛。也许在这儿。这位是曼丽小姐。啊，史小姐。啊，徐先生。哎，请坐。啊，坐。这位是啊，英先生。英作图啊，英先生，啊，两位跳舞吗？啊，作图啊，你去陪史小姐跳舞啊。好，少陪了。哎，老板。介绍一位广东小姐陪您坐坐吧。等一等吧。啊，我们见过一面，在徐家门口。哦，是。能够认识你真是幸运。我是一个舞女，选择一个朋友不能以职业做标准的。到舞厅来玩的男人都是这样说的。我不是那种男人。你是徐先生的朋友当然不同了。啊，老板您来了。你找哪位小姐啊？史曼丽小姐。哦，好好。啊，这边请。嗯。请。曼丽。对不起，我要过个台子。啊，可以，请便吧。啊，二位请多坐一会儿。啊，请坐。淑云呐，哼，
我现在叫曼丽。我听朋友说你在这儿，所以特来看看你。谢谢你。何先生跳舞吗？淑云，我不是为跳舞而来的。哦，那倒奇怪了，难道说来这里买东西？老实说，你知道我有很多朋友的。嗯，而且在社会上也是很有地位的。我希望你换一个职业，凭你的学识是不难找到的。如果暂时找不到的话，我可以再给你一笔钱。钱？哼，我知道你也没什么钱。再说我从事什么职业，何先生也不能干涉我呀。对不起，我要转台子了。啊，对不起，我要转转台。哎，刚才那位小姐。哦，怎么，是不是一见倾心了？史小姐很文静的。啊，曼丽小姐有点不舒服，先回去了，要我跟两位打个招呼。哦，要不要另外介绍一位小姐啊？哦，那就不用了，结账吧。好好。好大的胆子！哎，到这儿来办事了，你别急，居然跑到这种地方来了！你来干什么啊？我确实有事啊。有事？你有什么事啊？啊，你说。这多难为情啊！什么难为情？你走。大妈，大妈，大妈。干什么？哎呀，小点声好不好？啊，你什么小点声啊？你还要面子吗？你这是何必呢？啊，你居然跑这。别吵了，别吵了，啊，别打了，简直是，哎呀，气死我了。好了好了，你说，别说了，别说了。哎，史小姐也真可怜呐。哎，那后来怎么样？后来我们就回来了。这一路上，坐途就跟我讲，史小姐举止大方，态度文静，身材不高不矮，这脸蛋不胖不瘦，总之呢，把一切好的美的名词全都用光了。论史小姐的人品年龄，跟表弟倒是蛮相配的，只是你是顾虑她离过两次婚？哦，哎，不会的，作图是在英国受教育的，她绝不会计较这些。那我们想想办法帮他们拉拢一下。我看用不着我们费心了，二十七八岁的小伙子自己有的是办法。嗯，啊，您请里边坐吧。啊，哦，先请哪位小姐？你昨天介绍的那位曼丽小姐。哎呀，对不起，曼丽小姐今天请长假不做了。哦，要不要另外请一位小姐？不要了，不要了。啊，哦，天鹤，天鹤，表姐，表姐。怎么了？坐立不安的。表弟大概有什么心事吧？没有，王妈说你们在上边，我上门不见土地，还以为你们唱空城计呢。空城计不想唱，倒想唱一出西厢记。啊？啊啊什么？跟表姐装糊涂啊？怎么叫我拆穿了吧？是你姐夫告诉我的。哦哦，
把鞋子伸出来。干嘛？伸出来呀。这么早就到舞厅去过了。石小姐不在吧？啊，以后别再去了，人家请长假不做了。怎么，你们都知道了？你看看你，不打自招了是不是？说真的，作图，你觉得史小姐怎么样？好，很好。好，举止大方，态度文静，身材不高不矮，脸蛋不胖不瘦，简直是好极了。可是作图啊，他可离过两次婚，而且又有孩子，你不在乎吗？表姐，天鹤也跟我说过了，我觉得这不是问题，只要……怎么，再玩一会儿吧？表姐，不了，我要走了，改天再来吧。再玩一会儿吧，再玩一会儿吧。作图啊，你刚才说只要怎么样啊？你们都见过两次了，不用我再介绍了吧？不不不，不要了。史小姐，请坐啊。不了，我先走了。英先生再坐一会儿吧。史小姐，不然到外边坐一会儿吧。我作图有意思，请客吗？当然，当然，我怕史小姐不肯赏光。去吧，叫我们也沾着光出去玩一趟。哎，去嘛。阿林，劝劝大妈。大妈，去啊。那好吧。哎，他们人呢？在那边。再见，再见，再见。怎么了？大妈呢？大妈没有来呀。大妈这几天为什么老是不来了？会来的，乖乖睡觉吧啊，睡吧。怎么，你怎么睡下来又起来了？哎，这孩子
不管你对他怎么好，他的心啊，总是向着他母亲。阿林又怎么了？白天念着大妈，晚上睡觉也念着大妈，我们的心血啊，算是白费了。这是人之常情嘛，你放心好了，史小姐和表弟的恋爱已经到了成熟的阶段，他们的结合是毫无问题的了。史小姐和表弟一走，阿林的心就定了。但愿能这样吧。你放心好了，去睡吧，啊？哎，你也早点睡吧。嗯，记着把药吃了啊。王妈，王妈，王妈可能睡了，我去听。阿林，你起来干什么？快睡吧，小心着凉。是不是大妈打来的？不会的，快睡吧啊。嗯，是我。什么？史小姐怎么了？什么？小姐怎么了？喂喂喂喂！啊，好好好，我知道了。啊，史小姐从青山公路回来的时候撞车了。啊，人怎么样啊？电话是左图打来的，他恐怕史小姐。史小姐怎么样？左图也不知道，医生也不肯讲，所以打电话让你去看一个。好，我上去换件衣服啊。啊，王妈，打电话叫辆车。啊，爸爸，我也要去。哎呀，外面下雨呢，明天陪你去啊。不啊，我现在就要去。好，换件衣服吧。嗯。现在怎么样啊？现在还不清楚，晚一点告诉你。对不起啊。小姐怎么样啊？
你怎么了？哎，太太，兰太太，如兰。史小姐到底怎么样？哎呀，你哭有什么用？既然她已经……养一只狗，养一只猫，都比养一个孩子好。怎么？阿琳呢？哼，她是个孝顺的女孩子，一定要在那儿陪着她母亲。那么史小姐没什么吧？本来就没什么，就是一直昏迷不醒，动了手术以后休息几天就没事了。养了他这几个月，还是不如他母亲好。算了算了，当然是这样了。既然他已经留在那儿陪妈妈了，你就去换件衣服睡觉吧。阿琳没有来之前，我只觉得我们的生活平淡了一点，但是现在用尽了空虚寂寞的名词，也形容不出我们的心情与感触。我尽量装作若无其事。如兰呢？哎，她不能一天没有阿琳。可是正如我当初对她说的，阿琳是人家的孩子。你昨晚上没有睡好觉，今天连早餐也不吃了，何必呢？你喜欢孩子，我也喜欢孩子。由于这次的经验，我们要领养孩子，也要领一个刚出世的。阿琳她已经很懂事了，因此在她的心目中啊，只有她自己的母亲最重要。再说了，任何事情都是不能勉强的，尤其是母女之爱。他爱他的母亲，我们爱他，我们应该为他着想。史小姐说男人都是自私自利的，我也说史小姐她是自私自利的，但是他们毕竟是母女。我们如果为了阿琳损害和破坏了他们的母女之爱，那我们的自私自利是不会被别人原谅的。在你和我都不应该这样。史小姐和表弟的结合，那是我们给促成的，我们应该锦上添花，把阿琳交给他们，那他们会感谢我们的，你说对吗？嗯。走了，阿琳终于走了。但愿我们狭隘自私的感情也跟着阿琳一起走，因为我们失去了一个阿琳，可是还有千千万万个阿琳在等待着我。
这是一条很普通的后巷，可是我们经历了一件很不普通的事情。